可是我中线没有进行机车啊。没有进行是可以骑吗？难道不是吗？我们在台北市都是这样骑啊。你们台北市可以骑啊？都当然啦、啊，因为中线没有写进行机车啊。是这样吗？当然啦、啊。怎么可能会没有进行机车？然后看一下法令了，好不好？看我考试。所以现在是说没有进行机车，我也不能骑是吗？我看有没有法条。可是我中线没有进行机车啊，难道不是吗？那你78线可以上去吗？那也都没有写啊。你的快速道路我白牌本来就不能上啊，他本来就写不能上摩托车啊。可是我这是平面道路，我中线都没有写进行机车，为什么我不能骑啊？我提出我的疑问啊，因为它是机慢车，你要骑今天骑个20-30，你可以骑在那边，因为它叫机慢车道，难道不是吗？离我哪里危险了？骑在中线没有超速，跟着车流。对啊，我没有超速，跟着车流。你可以麻烦县政府把中线也踢上进行机车，没关系，这样大家更明了，这样就不会有争议了。你可以向那个县政府反映一下，因为我不知道这个地方，原来我们台北市就是没有进行机车，一定是可以骑啊，也在逐步的把内线进行机车都缩减了，因为你不会危险啊，我跟着车流怎么会危险呢？所以讲完，这样子也会减少收入的那种。哦，好，那我知道了。可是，好，可以。为了你的安全，为了大家的安全，不是说一定要跟你讲，对不对？不要跟人家挤在那道上。有时候，我就给你机车灯。他有话。哎，站！耶！给他个赞，这抢多准啊！然后看起来是8+9，妹妹赞啦！你要相信你查囝，伊有考到驾照啊？没啦。你考了没？没啊。我开出去一下，走开。哎呀，你这窗户摇下来，然后。走开。喂喂。你开出去，你把车开出去，你把导航。你你你我跟你说，你要相信我，你都不让我练习，那我怎么成长？快练，出去快练。我需要左边把它。你是。你还知道来唬你？我可以的，你叫他们走开。Thank you.
啊，你骑安尼对呀？啊，对呀。安尼对。今日危险，搁安尼，搁咧排山。你好，杨明。完了，完了，BBQ了。